如何让飞机不再颠簸？新技术可将飞行颠簸减少80%。安装在机翼上的传感器可以检测飞机机身上气压的微小变化，并适当的调整机翼。每个人都渴望舒适的乘坐体验，无论采用何种交通方式。以航空旅行为例，飞机所经历的湍流可能会伤害车辆和乘客，其背后的原因通常是气压差、急流、山脉周围的空气、寒冷或温暖的锋面或雷暴。多项研究发现，由于气候变化，湍流正在加剧。但一家奥地利企业声称，已经开发出一种系统，可以在更大程度上解决这一问题。这家总部位于维也纳的公司打算通过传感器、激光雷达和飞行控制软件的组合来监测、预测和管理波动，从而减轻湍流的后果。据该公司称，其湍流消除系统能够利用抵消控制面偏转的作用，将乘客感受到的湍流载荷减少80%以上。模仿鸟类的飞行，该系统由2米长的杆组成，传感器安装在飞机的机翼上。该设备可以检测飞机机身不同部位的微小气压波动，它会适当的调整翅膀。鸟类的羽毛可以通过多种方式使其在半空中保持稳定。收集到的数据通过湍流抑制程序输入，该程序决定飞机的控制面，以在几毫秒内平衡它。气压是通过差值测量的，基本上我们可以读取气流的方向，从气流的方向我们可以预测湍流的方向以及湍流的大小。湍流解决方案项目经理 Eve Rammer 告诉《信使报》，该技术还适用于空中飞行，而不是起飞和着陆。雷姆勒声称，它可以通过增加1半的重力来补偿空气中的轻微湍流。据该公司称，载人验证机的飞行测试已经证实了其积极效果，有助于将乘客感受到的湍流负荷降低80%以上。据该公司称，该系统的持续调整与飞行员的输入不同，因此它们可能随时被覆盖，并且不会干扰正常的飞行控制。动荡的成本。根据新的研究，随着气候的变化，致命的晴空湍流呈增加趋势。从1979年到2020年，北大西洋，世界上最繁忙的航线之一，上空典型地点的严重湍流年总长度增加了55%。为了应对这种情况，航空公司必须开始为应对更高的湍流做好准备。仅在美国，该行业每年就损失150至5亿美元，成本归因于通过绕道和降低速度来导航这些湍流而导致的飞行时间增加。此外，飞机在遇到这些干扰时的磨损将需要额外的维护费用。湍流解决方案提出的此类技术可能是应对这种日益严重的现象所急需的行动。然而，商用飞机还需要相当长的时间才能使用这项技术。目前，它只是轻型运动飞机的一个不错的附加组件，但从长远来看，我们希望让它感觉更安全、更有弹性，这样你就可以真正尝试飞行通过更严重的湍流而不必担心。雷姆勒告诉信使。谢谢大家，谢谢。我们下期再见啦。